请收看慧律法师博学讲座。握的时候只许心中默念，不可以出声，默念就是这样，阿弥陀阿弥陀阿弥陀啊。但是我主张一个，就是现在啊很好，就是用听的，我们在流通处啊 V 店啊或者 A 店啊，不是黑店啊，是 A 店啊。哎，说师傅，我听说你现在这里开了一间黑店。哦，没有，我是开 A 店哦。哎，那音量念得再准确一点了，开黑店还得了啊？有那个念佛机啊，有念佛机啊，所以师傅主张哦，这个我本身就是用这种方式的熏习啊，用听的，没得说。晚上啊不一定要念得很大声啊，对不对啊？怕吵到邻居啊，怎么样啊？念阿弥陀阿弥陀阿弥，用听的啊，尽量不出声啊。晚上啊太晚了出声了，他就会伤气，会睡不着，久了就会成病。虽然是睡觉呢，心仍然要常存恭敬，所以恭敬啊从头到尾就是受益啊。只求心不外驰，驰就是、啊、心往外去攀岩啊，一定要念念与佛号相应，心听得清清楚楚啊，嘴巴念得清清楚楚，耳朵听得清清楚楚，这样念佛就以佛号相应，念念要生彼国。哎，每一念出来信念行记住，我就是要去极乐世界，没得讨价还价，我绝对没有下辈子，下辈子没得商量，就是这辈子而已了。哎，就一定要往生净土。如果或起心呢、啊、或者是心呢、啊、起这个杂念啊，即使色心牵念呐、啊，虔诚的念，杂念就灭啊，杂念就灭。所以你记得啊，师父跟你讲过吗？啊，往生净土不是从这里往生到那里，从杂念训练到无念，单一的就是阿弥陀这一念。记得师父跟你讲，往生净土不是从这里往生到那边，这往生其实就是转化的意思。我们把杂念转化成初一阿弥陀佛的正念，就是这个意思。所以这句话更可以证明往生净土在现前当下这一念，十万亿佛土也在现前当下这一念啊。所以啊，经典要活看，不能死背死记，要了解佛的用意跟表法的，切不可以瞎打妄想，想得神通，想得言法。言就是因缘法啊，因缘法就是本空，因缘法就是空，意思就是证得空性的意思啊，想证得阿罗汉果，意思就是切不可以瞎打妄想，想得神通，想证得四果阿罗汉，每天在那边打妄想啊。言法就是因缘法，因缘法就是阿罗汉所证的果位啊，见缘起即见道，见道即见法，见法即见佛。啊，还有啊，想要得名誉啊，哎，有一个道场了 来呀，师傅啊，我给你挂一个名誉董事啊，就自己挂了，哎，那没办法，这慧律法师这个名字也蛮好用的啊，那哪里啊，杂志啊，啊，慧律法师，我帮你挂一个名字啊，荣誉啊，这个。创刊啊的一个指导导师哦，好吧，那就一直挂，一直挂啊。可是这个不是我的本意啊，或者是要想啊兴建了更大的寺庙，如果有这些啊，想得神通，想得因缘法证四果阿罗汉，得名誉，想兴建寺庙，如果有这些种种的杂念，久久必至着魔，久了就着魔，因为着相。纵令心静妄福啊，也不可心生欢喜。哎，纵然我心清净了，妄想心真的服了，也不可以生心啊，心生欢喜啊。常常想说，我的功夫还不够啊，我的功夫还不够，我要再继续努力，还有努力的空间，这样自我勉励，要谦卑，不可以啊。对人自夸有一分，就是我有十分，这个也是啊，着魔之根本。意思就是不服。啊，不实在的啊，自夸浮华，那么这个都不是修行人啊所应当有的。